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，是一种可以有效治疗的疾病。不要因为习惯的打鼾或者是疲劳就忽视它。如果您跟您的家人有以下情况的话，是可以考虑就医做评估。包括打鼾、大声打鼾，并且有呼吸中止的症状。那明明睡眠的时间应该是充足的，却是总是感到疲劳。那白天嗜睡，影响工作以及生活。那有高血压、心脏病等等慢性疾病，那又不好控制。这些的话，就可以进入专业的评估。早期的诊断跟积极治疗的话，是能够改善您的睡眠品质，还能够预防许多严重的并发症。那每个人情况都不一样。能够找到合适自己的治疗方案才是最重要的。止鼾器在专业上是称为口腔内的一个装置，或者是下颚前移的装置这样子。那它是一种类似牙套的装置，只是比较稍微复杂一些。那由牙医师或者是口腔颚面外科的专科医师，经由口腔患者结构的状况的了解，那做取模印模之后，依照他的口腔结构来量身定制。它的工作原理的话是将下颚向前拉动，并且有一个固定或半固位的方式，那从而扩大你上呼吸道的空间，来防止舌头后坠的这个现象，那以免它阻塞呼吸道。有大量的研究是已经实证证实说，止鼾器对睡眠呼吸中止症，特别是轻中度的患者的话，是有显著的疗效。那根据临床的数据呢，大约70% 的患者使用止鼾器以后，刚才所提到的 AHI 的这个指数能够降低50% 以上。那打鼾的情况的话，也会有显著的改善。那当然，止鼾器并不是适合所有的人，那它有特别适合的一些适应症，包括说轻中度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这个患者，那或者是无法适应正压呼吸器 CPAP 的这个患者，那主要在仰卧位的时候呢，发生呼吸中止情况的这些患者也是比较适合。那另外还有一点是说，因为它制作上的需要，在牙齿状况良好，并且能够支撑这个装置的患者来讲的话，才有这个佩戴跟制作的可能这样子。大声打鼾跟不规则的呼吸会严重影响伴侣的睡眠品质。那其次的话，患者因为睡眠不足，可能会脾气暴躁啊，情绪不稳定，这样子的话也会影响家庭成员间的和谐的状况。此外，部分患者因为睡眠呼吸中止导致性功能的障碍啊，这样子的也可能对夫妻关系的话造成失和的情况。那我有不少患者治疗后，家人回馈说，整个人变得比较有活力，那脾气也变好了，就可见，有经过治疗的话，还是对整个生活品质的话会有正向的影响。